好了，确认一下荆州四郡的攻略进度吧。成功压制了武陵啊，那里是一片绿意盎然的肥沃土地呢。成功压制了零陵啊，能攻下险峻山丘地带的城池真是不易呀。荆州四郡的攻略十分顺利呀，众望所归的刘备大人终于要拥有国家了。在各位的努力之下，我们成功压制了荆州四郡，但是也许由于接连战斗的疲惫，荆州牧刘琦大人身体不佳。主公，现在我们应该支持刘琦大人共同治理此地。为了刘琦大人和荆州百姓，就让我们略尽绵力吧。荆州这里只是我们走向天下的起点，前方才是我们真正应该取得的国家。非常遗憾，刘琦大人已经辞世。现在荆州的正统继承人已经离世，孙权大人一定会提出由他亲自统治的要求吧。击败曹操大军的是孙吴军队，所以曹操丢掉的荆州也应该由孙吴治理，是这种论调吗？之前他以那个理由索要荆州时，我说过会在刘琦大人离世后归还四郡，但是现在我们不能失去此地。这次我打算拒绝孙权大人的要求。但是我们不仅悄悄攻占了四郡，还拒绝他们的要求，一定会影响双方关系的。孔明大人提出的三分天下之大计是联吴抗曹的策略，如果在此决裂，不就无法成立了吗？孙权与曹操应该不会联手，但是如果我们过于强硬，就不知会演变成何等局面。总之，必须在争取时间的同时，尽早拿下益州。但是益州的州牧是刘璋大人，要进攻同族，刘备大人一定很难出手吧。无需担心，刘璋大人应该会主动接近刘备大人。刘璋大人主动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各位早晚自会明白，现在还是先消除孙吴的担忧吧。鲁肃大人来信表示想与我当面商谈，我会即刻前往襄阳。还是谈不拢啊。无论如何，你们也不肯归还荆州吗？荆州是刘表大人生前托付给刘备大人的，归不归还的争论纯属无益。我说诸葛亮，
我可是真心想要和你们修好结盟，相互扶助的。那就更易如此。一个流离失所的盟友，对孙吴又有什么好处呢？刘备大人要取得领地，所以现在绝对不能失去荆州。在此之前，荆州四郡就算暂借一时吧。这荆州恐怕迟早会卷起战火的漩涡呀。月英，哦，孔明，你来了。这位是？原来如此，您就是刘璋大人的使者。真不愧是人称卧龙的人呢。那么，您应该也知道我为何而来吧？我猜测，是刘璋大人希望与刘备大人缔结同盟。您所言极是，如今益州附近被威胁笼罩，如今曹操正在进攻凉州，等他压制凉州后，一定会攻向益州。在益州以北的汉中、张鲁也高举五斗米道的大旗，对益州虎视眈眈，所以才想借助刘备大人的力量吧。但是即使得到刘备大人的帮助，恐怕也无法守住益州吧。真让人气愤啊，看来您已经参透了一切。你也知道曹操善于征战，汉中还有来自凉州的猛将，与此相对，刘璋一直避守益州，从未经历过正式的战斗。如果不被逼上绝境，他只会袖手旁观，那种只想着保命的墙头草怎么可能和刘备大人一起追击敌人？他不仅怀疑刘备大人的实力，还会恩将仇报，我最厌恶这种人。您真的认为这样的人能保住国家吗？法正大人，何出此言？我此次来访还有其他的原因。刘备大人，我希望您能攻陷益州。您已经夺取了荆州，应该能代替刘璋将益州治理得更好。什么？你要我攻打刘璋大人？正如刚才说的那样，我最厌恶恩将仇报之人。我之所以会追随刘璋，并不是为了向他尽忠，而是为了守护益州。不过现在还是击败他更有利于益州。法正所言极是，现在最受折磨的是益州的百姓。周牧对战斗一窍不通，周围的敌人又虎视眈眈，您应该解救他们脱离地狱。但是刘璋大人与我是同族，我实在无法对他展开攻击。主公，
您还记得在迎接我的时候，我提出的问题吗？我跟您说过，我指出的道路或许会滋生悲伤，您是否可以面对其中的矛盾与苦恼？啊，我回答的是，如果前方是我的理想世界，我愿意。我已经明白各位的想法，我这次必须抛弃悲伤，勇敢战斗。我们接下来就进军巴蜀之地，法正，请你带领我们前往益州的成都。您竟然让我这个只有一面之缘的人担任先导，就不怕我会背叛您吗？刘备大人，您真是比传闻中的还要善良，既然接受了您赋予的重任，我就一定不会辜负您的期待。我一定会让您得到益州，因为我向来有恩必报。哦，马超大人，马岱大人，你们来了。汉中锦马超，我们早已耳闻了阁下的威名。刘备大人，我们是张鲁的麾下武将，我想知道您把我们叫到这里的原因。这一点就由我来解释吧。马超大人，你可愿意与我们共同对抗刘璋？你的意思是要我们背叛张鲁大人？我断然不能做出那种不义之举，告辞了。请留步。马超大人，请仔细考虑一下你目前的状况。令尊被曹操杀害之后，你一直憎恨曹操，企图为父报仇，但是你败走潼关之后，栖身于汉中，却一直没有受到张鲁的重用。难道你愿意就这样无力复仇，一直苦苦忍耐吗？那么只要我们与刘备大人同行，就有机会向曹操复仇了。我们本着仁德之心，一直准备讨伐借助汉室权威而扩大战火的曹操。刘备大人想要获得巴蜀之地，也是为了以此为基础建立国家，如何？你可愿助我们一臂之力？仁德，那就是刘备大人的志向啊。是的，我希望百姓不再受苦，创建人人可以安居乐业的天下。两位是否愿意为此助我一臂之力？好吧。您不只要讨伐曹操，还要为世间带来和平，果然是一位正义的仁君。我会用我的斗志支持刘备大人的仁义。既然少主这样做，那我也一样，今后就请多关照了。哦，感激不尽，期待着二位燃起斗志，英武战斗。正如各位所知，益州是围绕着群山和关隘的天险之地。刘璋应该不会想到有人会越过险峻的群山攻向益州。